我们现在要离开这个机场了，我们现在出发去接半斤。半斤，老爸老妈来喽，来接你喽。给他带了个惊喜啊！对，一个月没见你了吧？应该有。有有。哎，差三天就一个月了。你是上个月23号走的？23号走。现在20号，多三天。啊，你说，哎呀，我终于幸福了，两个人来接我，那还差不多，还关了我五天。横冲隧道，全长。有，这里有西瓜。去买个西瓜吃吧，25块钱，25块，对，25块，好，公斤秤。现在离半斤那里好近了，只有1公里了，啊，好开心啊！马上要见到半斤了。对啊，半斤就像我们家人一样，就特别的开心。五天就感觉过了好久啊，受了好多苦了。不过我给那个狗场的人打电话，他说我们半斤都很好，很好，很乖。把车停在这个门口啦，现在给狗场打电话接半斤。你还搞个三脚架呀，看看待会半斤会不会跑过来，看他还认不认得我。认识认得，但他不一定飞奔过来呀。哇，这里好吵，相聚的时刻肯定要记录下来呀。双机位拍迎接半斤，迎接半斤。哇，这些狗在这里面跑圈圈啊。咦，小蝙蝠，哎呦，这有一只，它怎么腿是黄色呀？看着它就想着半斤哦，这个还好，那个太脏了就不要了。半斤，走回去了。你看他把他的毛都扯烂了。他把垫子的毛都咬烂了。来，走了走了，回去了。你把八两也咬得稀巴烂了，你看。费心灵打扫了。没关系，我自己来。半斤，我们走了。你看他还想跟他玩呢。半斤在这里可开心了，你看。他天天都跟那个狗狗玩啊，哦，他的邻居陪伴。对呀，啊，他的镇里面还是玩得很开心的。他很开心啊，我这次来我就知道他很开心。他不像上次关在狗笼子里面，我们来的时候他就一直叫。哦，你看现在他很活泼。对啊，他都不叫，他就不跟我走了。你看，他就跟那个狗玩去了。半斤不想走了，算了，你就在这里吧。阿龙在那边，看看他认得阿龙不？看到半斤了。半斤，过来。半斤，半斤，过来。很热情，他就跟那个狗一直玩一直玩，感觉他变
变得好躁动。来，你放了，你放开它，不要抓它，它去玩。麦姐，你不要进去啊！你看，过来，半斤出来，快过来了，半斤出来。今天我们来接半斤，感觉半斤特别的开心，然后感觉我们都不兴奋了。对啊，看着我们都不兴奋了，因为他在他这里的生活环境，果果很喜欢。然后不像以前我们在丽江关在笼子的时候，看到我们就很抱怨啊，在那里鸡鸭鬼叫的。你看现在，聊都不聊我们了，已经。你看，你看吧，你看到处乱窜，真的是，他就不理我们了。所以这个地方，狗狗来的挺好的，它咬的，它咬的，它自己咬烂的。这是它自己在这里。半斤。半斤走了，去给你洗澡。半斤，我们今天来了，你就不热烈欢迎我们吗？他很高兴，他一点都没有像上次我们来了还骂我们哦，这次聊都不聊我们。半斤今天特别，你看，你开车，开车门。车门，快点，快点！他又跑进去了。他不想走啊。八姐，八姐，八姐，八姐走了，你再不走，下个月把你在这里关一个月哟。他还嫌五天少了。八姐，走啦，走走走，快走。走了，快走了，好吃的，好吃的。我们接到半斤了，然后现在在找停车位。我们刚刚在这里看到一个有可以停车的地方，还去问了，他一天是停20块钱收费。停好车了，我们今晚住酒店，因为要给半斤洗澡，半斤身上好脏。我们找这个酒店是101啊，给狗狗洗澡要70块，所以我们打算自己给他洗，给他冲干净一点。太脏了，他这环境挺好的。哇，他们这些房间好美呀、啊！随便看了一间，糟了，爬上来感觉有高反了。哇，这是他们卫生间。100块，还有个大窗，我觉得这里环境挺好的哈、哦，这间房、看着好温馨的，看它这个格调，公共区域挺美的。来，半斤给你洗澡了，好吧，洗澡了哈，拖到厕所去。哈哈，瓮中捉鳖，瓮中捉你这只鳖，臭鳖，今天居然看着狗都不理我们了。对呀、啊，他看到其他狗狗。哦，我在想他肯定是跟那个狗狗道别吧。他本来是奔向我的，向我跑过来。然后呢？我操，就不鸟我了。他本来是奔向你了，看到其他的狗了就跑了。对呀、啊。在半斤心里不如一只狗。让开，半斤过来，你爹给你洗澡了。接半斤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拜拜，下期再见。